家中有失智长辈的民众千万要注意了。富里派出所的员警在执行夜间勤务的时候，在台九线南下车道发现一名民众拿着哈雷灯在马路上挥舞，很担心会影响交通，上前查看发现竟然是一位老人家。经过询问之后，老人家只知道自己姓黄，无法清楚的回答，疑似患有失智症。经过系统查到户籍地址，随即一巡逻车护送老人家回家。家中如果有失智长辈千万要留意了。富里派出所员警在执勤夜间勤务的时候，在台九线南下车道发现一位民众拿着哈雷灯站在马路上挥舞，很担忧会影响到交通，于是上前查看才发现是一名老人家。经过询问之后，这名老人家只知道自己姓黄，无法清楚应答，疑似患有失智症。庆丰你知不？不知。我要庆丰找朋友啊。庆丰哪边啊？我不知道。警方透过人脸辨识系统比对，找到户籍地址，追找竟然发现是来自新北市的老人家，就赶紧通知家人。隔天一早，陈姓媳妇以及家中看护前往护理分驻所，将黄姓老翁接回新北市。你看了一定欢喜不？你叫什么名？刚是知。知呀，知呀。阿伯刚是知。眼睛都坏掉了。日本局也提醒民众，平时要多关心家中长辈，尤其是患有失智、年龄年长或者是容易迷途者，家属应该要帮忙佩戴手环，并在手环上留下可辨识身份资料，万一走失，可以让警方能够顺利迅速协助返乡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